杜普勒，什么叫杜普勒？你知道吗？杜普勒就是说人哈，你的耳朵在听的时候，你频率会因为你人耳朵听到的频率哈，会因为这个声源你靠近声源或远离声源的时候，它会形成这个频率的改变，听好吗？这叫杜普勒效应。主要原因是因为它声源在移动的时候哈，它会造成那种波长不一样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其实我可以用水波纹来告诉你。假设今天我在水面上形成这一个点点点这种现象，怎样没？怎样没？如果它很稳定，这个声源都没有移动的话，你会看到哈，这个水波纹会很漂亮，它会在中间，它会形成一个同心圆，形成一个同心圆，然后就这样绕回来，有没有问题？这水波纹就是很漂亮一个同心圆，一直扩张出去。可是当这一个波源如果有在移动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哈，当它点第一下的时候，它是在这个地方，它会形成很大的圆。来，各位同学要注意哦，我用红色的好了啦，啊，如果点第一下，哦，开始，点第一下的时候形成这样一个圆，来看好，我画大一点，发现这一个圆，因为它这一个圆的圆心在这里，可是这个波源在移动，因为它一边点也一边移动，所以当它点第二下的时候在哪里？它可能移动到这里哦，移动到这里可能就是以这里为半径的话，哦，半径来，我要画好一点，所以它形成了圆，是这样，对吧？我应该画的非常的圆，来，那我不用死龟了啊。它点第三下的时候，人在这里，人在这里，点第三下在这里，点第三下的时候，它波可能跑到这里了，啊，所以我再画一个圆。来，各位同学请看哈，他又紧接着讲，我跟你讲哈，声源一直在往右边移动的时候，声源跑到哪里不管，假设声源跑从这里开始一直往这边跑，声源有移动的方向，然后点下去第一下，波有移动的方向往四面八方散开来，你会发现哈，如果今天你的耳朵在这个波源移动的右方。你耳朵在这里的时候，你感受到的波长就是波峰跟波峰之间，波峰跟波峰之间，你感受到波长是比左方的还要怎么样？短的大。它波长是不是小？啊，波速固定，所以它如果，比如说救护车在往我这边开的时候，我听到的波长比较短，频率比较怎么样？频率就比较大。所以当它在靠近你今天一台救护车哦咦哦咦，如果在靠近你的过程之中，你会听到哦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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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急，过去以后就怎么样？就转掉咦哦那还有回音呢？还有回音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个就比较频率就比较少。为什么频率比较少？因为当你站在后方，救护车已经在远离你的时候，你感受到你听到反向回来的波长比较长。波长比较长，它频率比较短，听懂意思吗？这就是杜普勒效应所造成的那种现象。好，听我一下就。那这种就是杜普勒，那所以接下来他就会经历那一种啊，我们就是开始要经历证明对你们来讲好头昏脑胀，是不是？但是没关系的，我会讲得清楚一点。来，那紧接着我们要讲哈，就是说有一些宇宙中的一对这哈，我看粗笔。我们看到宇宙，我们在观测宇宙的时候，为什么会发现宇宙其实是在远离的，在膨胀的？所以你有没有听过一种那种，其实这是光波啦。你有没有听过什么叫红位移？什么叫蓝位移？红火敏，我们班的甘草的古派听不见的。来，什么叫红位移？红位移就是说，其实我们在分析哈某一些星球啊，我们会去分析什么光谱有没有？好，那分析这光谱的时候，我们分析，比如说我们相对静止的时候分析这一种光，它相对移动之后分析这种光，它发现哈，在相对移动的这个星体里面哈，它的这个光有红位移现象。红位移就是说它的波长会往红光那边靠近。那为什么会往红光那边靠近？因为红光的波长比较长还是短？红光的波长比较怎么样？红光的波长比较长。红光的波长比较长，造成的频率，因为光速一样，频率怎么样？较怎么样？较小，因为短。
啊，频率较小的话，来注意啊，表示说这一个星系其实是在远离我们，还是靠近？靠近我们，我们觉得频率比较大；远离我们，我们发觉频率比较小。那形成红位移现象的时候，其实表示这个星系在干嘛？对，星系在远离，有没有？像类似这种东西，那这样会不会星系在远离？啊，星系为什么彼此之间都是一直在远离？显然这个宇宙是在干嘛？膨胀，哎，好啊，蓝位移相反，蓝位移是它在靠近你。如果发现了红位移，好，张亚伟，听懂意思的举手。好，我们在大致上讲一下那种杜普勒小船啊，好。